打呼噜可不等于睡得香，它不仅会影响你的血压，还可能会增加老年痴呆的风险。听听下面这几种呼噜声，看看你是哪一种。第一种，牛叫式；第二种，电钻式；第三种，震动式；第四种，蚊子式；第五种，断气儿式。如果您是第五种，那就要小心了。断气儿式的打呼噜伴有憋气，是睡眠呼吸暂停的症状。每天晚上几十次甚至上百次这样的暂停，让打呼噜的人始终处在缺氧和觉醒之间，几乎没有办法真正进入深睡眠。枕边的人呢，听着呼噜声也难以入睡。你问他们睡着没，他们可能会说没睡着。作为医生呢，我也会经常听到患者群体说，我打呼噜打得特别厉害，家人们都可羡慕我了，说我睡眠质量太好了。实际上恰恰相反，这是您的身体在向您发出信号。那到底什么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时候，由于气道塌陷、阻塞，呼吸会反复的暂停，每次可能持续10秒、20秒甚至更久。这些人看似呼噜呼噜睡得很香，实际上整个晚上都没有真正进入到深睡眠，而是在浅睡眠和微觉醒之间来回挣扎。如果整晚都是这样的暂停反复，不但第二天疲惫不堪、注意力下降、记忆力减退，长此以往还会诱发高血压、心律失常、心梗、中风，甚至是增加一种猝死的风险。这就是被大家广泛误解的健康陷阱。鼾声如雷，它并不等于睡得香，反而是身体在求救。那我们如何判断自己到底有没有问题呢？最直接的办法就是听听打呼噜声。我们可以按照视频开头的这个方法自测一轮。如果是属于断气儿式的打呼噜，我们可以来医院做一次完整的睡眠监测。它可以检测到你在睡眠过程中是否存在呼吸暂停，是否存在低氧血症，明确严重的程度和类型，它可以为治疗提供依据。如果确诊为睡眠呼吸暂停，除了减肥和一部分人适合手术之外呢，医生通常会先建议使用家用呼吸机。注意了，家用呼吸机可并不是大家印象中 ICU 里的使用的大型设备，它更像是一台智能家电，通过一个面罩在你睡觉的时候持续输入气流，帮助打开塌陷的气道，从而实现稳定的供氧。很多朋友对于家用呼吸机的安全问题有顾虑，实际现在的家用呼吸机都具有自动调压、断电保护的功能，并且呢，设备已经摒弃了老旧的消音棉设计，采用了更安全的抗性消音技术，几乎呢是没有什么噪音的。朋友们，鼾声如雷，它并不等于深度睡眠。如果是您或者您的家人出现了这些症状，一定要重视，尽早监测，科学干预。我说明白了吗？关注于大夫，我是你身边的医生朋友。